和推进朝鲜半岛无核化达成重要共识。温家宝首先向金正日转达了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胡锦涛的诚挚问候和良好祝愿。温家宝表示，中朝友谊和友好合作关系来之不易，是双方几代人共同努力的结果，凝聚着两国老一辈领导人的心血，符合两国人民的愿望。抚今追昔，继往开来，我们一定要把中朝友好世世代代传承下去，这既是对历史和先辈的尊重，也是对未来和子孙负责。中方愿同朝方一道，保持高层交往，深化务实合作，加强在重大问题上的沟通协调，推动中朝睦邻友好合作关系不断向前发展。金正日请温家宝转达他对胡锦涛的亲切问候。金正日表示，温家宝总理在朝中建交60周年和中朝友好年之际对朝鲜进行正式友好访问，体现了中国党和政府对发展中朝关系的重视。双方有关庆祝活动很成功，加深了朝中传统友谊。朝方愿同中方共同努力，不断巩固和加强朝中友好合作关系。金正日表示，实现半岛无核化是金日成主席的遗训，朝方致力于实现半岛无核化的目标没有改变。通过朝美双边会谈，朝美之间的敌对关系必须转变为和平关系。朝方愿视朝美会谈情况，进行包括六方会谈在内的多边会谈。温家宝对朝方坚持半岛无核化目标，坚持通过包括六方会谈在内的多边对话实现这一目标表示赞赏。温家宝表示，中方愿与朝方及其他有关各方共同努力，为实现半岛无核化、维护东北亚地区和平稳定和发展做出积极贡献。庆祝中朝建交60周年活动暨中朝友好年闭幕式5号晚在朝鲜五一体育场隆重举行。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国务院总理温家宝与朝鲜劳动党总书记、国防委员会委员长金正日、总理金英日等共同出席。闭幕式在朝中两国国歌声中开始。温家宝在闭幕式上致辞，他首先代表中国政府和人民向朝鲜政府和人民致以诚挚的问候和良好的祝愿。温家宝说，中朝建交60年来，无论国际风云如何变幻，中朝两党两国和两国人民相互理解、相互支持、相互帮助，推动中朝关系不断向前发展，为维护本地区和平与稳定做出了积极努力。今年是中朝友好年，双方举办了丰富多彩的交流庆祝活动，增进了两国人民友谊，加强各领域友好合作，为两国关系发展注入了新的活力。温家宝表示，中朝关系正站在新的历史起点上，我们愿与朝方一道，巩固和发展中朝传统友谊。